大家好，我是生活动起来的阿兵，振兴券。哇塞，是不是非常兴奋？因为我们即将有一笔钱可以让我们去消费、去使用。那到底我们可以拿多少钱来花呢？是不是还有分纸本跟电子凭证？是不是搞得母煞煞？在这边呢、啊，也会跟大家分享，就是我觉得哪一个会比较有更优惠的方式。首先跟大家说明一下，振兴券的金额到底是多少？有些人说，到底是要先用1000块买呢，还是要先付满3000块呢？其实这都对的，政府会补助大家2000元。那接下来就是要跟大家说明一下，振兴券到底分为什么？第一个实体券跟数位凭证，就把它想成有形跟无形。我们来看一下实体券，实体券就是用1000元换3000元，你就可以用3000元尽情的去使用。无形的数位支付方式就是消费满3000元的时候，回馈金额就会汇入到你的账户。所以接下来我们就先来看看实体券第一波预购是7月1号到7月7号，在超商跟官网预购。然后7月15就开始领取，那第二波预购是8月1号到8月7号，8月15号开始领取。好，那实体券要怎么预购？记得带你的健保卡，然后去4大超商，插入你的健保卡，输入手机，确认明细，列印缴费单，然后就去柜台缴费，就完成你的预购啦。网络预购要怎么使用呢？首先进入官网，然后进行身份的验证，然后确认明细，取货通路点，选择缴费方式。这边可以选择信用卡缴费跟去便利商店缴费，这样就预购完成啦。好，预购完领取之前，他就会用简讯通知，然后你就可以带着你的讯息去超商领你的实体券。那重要一点就是，如果你觉得超商跟网络预购都很麻烦的话，其实7月15号你也可以带着你的健保卡证件，然后就去邮局，然后去做一个身份的验证之后，就可以在现场领取。好，看到这里啊，千万不要关掉这个影片，然后就想说去领实体券，千万不要这么做，因为接下来就会跟大家讲说，电子支付跟信用卡其实也是更方便、更优惠的。如果你有电子支付，像是接口、台湾 Pay。或者是 LINE Pay 等等，你就可以在7月1号开始就可以上网绑定你的行动支付。在绑定之后呢，累积消费满3000元，就会收到 APP 通知，直接就会转入2000块到你的账户里面。信用卡也是一样，7月1号开始就可以上网绑定，累计消费满3000元。这边有个比较不一样，就是隔月账单就会直接扣掉2000块。接下来就是我最推荐的一个电子支付，它会怎么回馈？据目前观察来说啊，我觉得台湾 Pay 的回馈金啊，算是蛮高的。而且如果你用对方式的话，其实你回馈金可以整整拿到1000块。那接下来我们就来看看它是怎么做活动的。台湾 Pay 将振兴3倍券绑定8家的公股银行信用卡或金融卡，然后消费可享300元的回馈金，在指定通路消费最高可赚 20% 的回馈金。那如果你是新用户首刷的话，他又多送你100块的回馈金。所以如果你用对方式的话，就像我刚刚说的，每个人最高可赚1000块的回馈金哦。那如果你不知道怎么去办台湾 Pay 的话，我之前有做一支影片，就是教大家如何去申请台湾 Pay， 可以去点上面的卡片去看看咯。好，接下来要跟大家说绑定信用卡的优惠。目前看到它的优惠范围就是可能有从100的回馈金到1800的回馈金。但是呢，要注意一点，很多银行都会有一些名额的限制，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小小的陷阱。如果今天你觉得说这家银行优惠很多，但是要千万记得，如果你只要没有挤进它那个门槛的话，其实你是没有办法拿到这个回馈金的。一定要好好去看清楚，不要只看他们打出一个数字，然后就想说我一定会拿到，还是要问清楚哦。好，接下来就是电子票证。就像悠游卡跟一卡通，那想要申请电子票证的话，要记得它是采记名字的卡片，所以也是一样，在7月1号起就可以上网绑定。那累积消费满3000元的时候，它也会传讯息通知哦，记得拿你的卡片回去超商靠卡感应回存2000块。说到这里啊，我觉得它有个服务也是蛮人性化的，就是说如果你今天绑定一个方案的话，想要取消，可不可以？可以的。可是啊，要记得就是，如果你取消 A 方案要绑定 B 方案的时候，那个 A 方案之前累积的金额
就不计算在里面，所以你绑定 B 方案的时候就会重新的计算。振兴三倍券不可以买的有哪些呢？电商网购，但是除了旅游、艺文、体育票券除外哦，还有就是像缴税、罚单、规费、烟品、保单、股票、国民年金、信用卡费、礼券、储值等等都不可以买哦。那旅行社跟票券贩卖的平台可不可以呢？可以的，像住宿券、旅游行程票券都可以。那可不可以买交通票呢？可以的，像高铁、火车、客运、捷运等等都可以线上购买。但是有一个平台轿车目前是被排除的哦。好，那最后啊，希望大家可以买得开心，花得开心，回馈金可以拿好拿满。如果有什么问题的话，除了可以上网找资料，你们也可以打1988专线去询问有关振兴券的任何事情。记得要把这支影片传给你身边的朋友，让他们真正去了解什么是振兴券，怎么去使用，怎么去申请。那我们下次见咯，拜拜。